男性证件照，易烊千玺垮掉，陈伟霆迷人，看到王一博太真实了。说到易烊千玺，相信大家非常熟悉了，他的少年的你没上映事前就7000万的预售票房，而且千玺弟弟现在被定义成了演员，不再是爱豆偶像了，成年后的千玺感觉越来越成熟了呢，拍的写真照看起来就像霸道总裁，气场1.8米。不过千玺弟弟的证件照好像有点垮掉了，憋笑是不是很难受呢？陈伟霆是公认的型男，不仅唱跳俱佳，而且颜值也非常的高，在很多剧中都有着不错的表现，也是让人特别喜欢。这么好看的男星，证件照也是特别的帅气，微笑露出的小酒窝也很是迷人。最后这位是王一博，王一博可以说非常的敬业，不仅能主持能演戏，而且唱歌跳舞也是样样行，相信大家都知道他是一个酷酷的男孩，就连他的证件照也是很独特的。在他参加摩托车比赛的时候，选手证被露透了，照片上的王一博酷酷的样子也是让粉丝表示绝对是酷盖本人。